第971章九幽冥龙。轰！偷月教尊将巨大法船砸穿，身形如炮弹向地表飞去，速度快得不可思议，几乎是电光一闪的时间，他便砸在一座山岳上，直接让该山崩碎，落入荒原之上，仍没有停下来，一路砸塌一座座山峰，留下一条极长的沟壑，足足滑出去近十万米，他方才停下来。他背部着地，最终头靠在一块巨石前，望着云海金色巨洞下的菩提祖师，他眼中满是恐惧之色。菩提祖师的强超出他的所料，他到底是何方神圣？怎么可能如此强？这样的强者不应该走上那条路吗？偷月教尊绝望的喃喃道，语气似乎不敢相信。远处的秦军看得笑容满面，不愧是菩提祖师，真是强无敌啊！强大如偷月教尊的存在，在他面前如同狗一般，不堪一击。姚帝则看到满脸震惊，他可不知道菩提祖师的来历，虽然知道菩提祖师很强，但没想到这么强，此人已经达到怎样的高度。姚帝眼中满是好奇之色，这样的强者竟然甘心为秦军效力，他忽然对秦军产生浓厚兴趣。秦军则向地藏王飞去，右手翻手拿出一颗大罗复原丹，地藏王为他鞠躬尽瘁，他可不能亏待。这一战黄泉宫被重创，估计很难在短时间内恢复元气，但若是能击退偷月教，再好不过。菩提祖师虚空踏步而去，一步天涯，数步就来到偷月教尊头顶。偷月教尊咬牙站起来，滚滚黑气从他袖中冒出，赫然是九幽之气。不到两个呼吸时间，方圆十里之地全被九幽之气淹没。他望着菩提祖师问道，你是来自其他仙界对吗？其他仙界？菩提祖师挑眉，难道天外有其他类似古仙界这样的存在？看到他默然不答，偷月教尊更加确信，脸色无比难看。其他仙界难道开始盯上古仙界？偷月教尊心中满是不安，但这个疑惑很快就被他抛之脑后。当务之急，他应该是想想如何保命。束手就擒吧，贫道可以让你死个痛快。菩提祖师俯视着他，淡漠的开口道，好歹偷月教尊也是入圣境强者，凝聚圣骨方可称为超凡入圣，偷月教尊怎么可能就这样束手就擒？九幽之气已经覆盖方圆百里大地，放眼望去全是黑雾，阴间二字这时才完全体现。本尊承认你很强，但想杀本尊？偷月教尊咬牙切齿道。说话间，周围好似大雾般的九幽之气忽然涌动起来，迅速凝聚成一条高达万丈的恐怖黑龙，从远处看去无比壮观，头顶昏暗苍穹，俯瞰阴寒天地，如同混沌初开的祖龙。刚给地藏王服用大罗复原丹的秦军转身看去，遥隔很远的距离都能看到那九幽巨龙，这股压迫感，秦军眼神闪烁，前前世的他可是达到过入圣境，但比起这股气息竟然略逊一筹，曾经的蝼蚁变得如此强，让他有些唏嘘。时光荏苒，沧海桑田啊，这是。地藏王也不禁动容，没想到偷月教尊如此之强，倘若菩提祖师不来，他真的会陨落。面对九幽巨龙，菩提祖师依旧风轻云淡，入圣境圆满和显圣境后期可是有着天堑般的差距，任偷月教尊手段使劲，菩提祖师都很难受伤，本尊纵横十数万载，怎会死在这里？偷月教尊的脸扭曲起来，无比狰狞，双手往上一推，已经长到五万丈高的九幽巨龙咆哮一声，震步整个阴间，方圆万里内化虚境以下的鬼魂直接被震得魂飞魄散。紧接着九幽巨龙扭动庞大身躯，向着菩提祖师咬去，他这样庞大的身躯一旦动起来，只能用山崩地裂来形容，龙口张开吹出滚滚风浪，修为弱者若是离得近，恐怕会被风浪冲得粉身碎骨。面对九幽巨龙的恐怖龙口，菩提祖师如同尘埃般渺小，但他的表情却是如常，拿起拂尘随手一抽，轰的一声，看似不可阻挡的九幽巨龙直接被拂尘击散龙头，仿佛巨月被拂尘抽爆一般，冲击力携带着风浪向四面八方席卷去，导致整个阴间的云海跟着翻涌，如同变天。偷月教尊吓得脸色铁青，但他没有慌乱，因为九幽巨龙没那么容易被击散。只见九幽之气涌动而来，再次凝聚成龙头，恢复不可一世的姿态。银龙吟声震破阴间苍穹，就连阳间不少玉都能隐约听到，引得各域震动。龙吟，我刚才幻听了吗？怎么回事？我怎么突然感到不安？你们也有这种感觉？大地好像动，阳间的生灵们议论纷纷，那些听到龙吟声的玉开始弥漫恐慌气氛，阴间更是惨不忍睹，一声龙吟不知震死多少无辜亡魂。战场之上，地藏王、姚帝都瞠目结舌地望着九幽巨龙，高达五万丈的九幽巨龙竖立在空中，光是龙目就大得吓人，在他面前入圣之下，任何生灵都会胆寒，秦军拥有几世记忆自然不惧，但他很好奇这是什么神通。偷月教尊右手一挥，喝道，九幽冥龙，你还在等什么？九幽冥龙这个名字让秦军动容，在姬永生那一世的数万载记忆中，他曾在极地的传承之地看到过这个名字，极地可是大周天长和大道升天轮的真正主人，莫非偷月教尊和极地有关系？一想到这儿，秦军的眼睛不由眯起来，心绪浮动，不知在想些什么。你以为靠着他
你就可以活命吗？菩提祖师冷笑道，说话间抬起左手，一朵金莲从掌心冒出，迅速变大，疏忽一刹，金莲直径达到千丈，但相比于九幽冥龙来说很小。九幽冥龙似乎被激怒，咆哮着向菩提祖师飞来，这一次他便聪明了，旋绕着菩提祖师防备他的浮尘。菩提祖师左手一转，千丈金莲化为数不清的莲片射向四面八方，而九幽冥龙已经用龙躯包围菩提祖师，正好被所有莲片射穿，九幽之气涣散开来。第972章显圣力量。九幽冥龙被菩提祖师的莲片射出无数个洞，九幽之气跟着一散，欲要将天地都淹没。站在远处的秦军已经无法看清菩提祖师的身影，只能看到庞大无比的九幽冥龙在地平线翻腾，因为散发的气势太过强大，引来滚滚天雷不断扶摇而下，电闪雷鸣，配合着九幽冥龙的咆哮声，使得眼前的场景如同炼狱，亦或者说这就是炼狱。偷月教尊躲在九幽冥龙下方，狂风呼啸吹来，让他的衣袍猎猎作响，他咬牙望着高空中与九幽冥龙纠缠着的菩提祖师，心底充满震惊，他可是知道九幽冥龙有多恐怖，没想到菩提祖师依旧如此风轻云淡。菩提祖师左手不断飞出金莲，金莲在不停地分散出莲片，如同锋利的箭雨向四面八方袭去，使得九幽冥龙无法靠近他。此龙似乎有灵魂，菩提祖师皱眉想到，他一开始还以为九幽冥龙乃是九幽之气和法力所凝聚而成的形体，但现在看来，九幽冥龙明显有自主思维，而且他能感觉到九幽冥龙的愤怒。莫非就在他思考之时，偷月教尊却是悄然退去，化为黑烟消失于九幽之气中，无影无踪。想逃？菩提祖师不屑一笑，眼中闪烁着金光，浮尘向着某处挥去，其白毛迅速拉长，钻入滚滚九幽之气中。下一秒，浮尘白毛收缩，只见偷月教尊被缠着拉回来。可恶！偷月教尊又惊又怕，想要挣脱根本做不到，在菩提祖师面前，他这位入圣境圆满的强者如同孩童般被戏耍，毫无反抗之力。九幽冥龙袍笑着挥爪，欲要拍死菩提祖师，可惜菩提祖师左手一挥，便让他那长达五万丈的身躯贴着地表滚翻出去，震得整个阴间的大地都在不断颤动。菩提祖师利用浮尘提着偷月教尊，身形向着九幽冥龙冲去，速度极快，让被拉扯着的偷月教尊极不好受。九幽冥龙何其庞大，但仍被菩提祖师掀翻滚出去数百万米，消失于秦军等人的视线中。沿途不知撞毁了多少山川河流，大地剧烈摇晃，不断裂开，形成一条条深不可测的巨大峡谷。不到十个呼吸的时间，秦军就感觉不到菩提祖师和九幽冥龙的气息。他回头向地藏王问道，怎么样，伤势好转了吗？盘坐地上的地藏王点头道，正在快速恢复，虽然很好奇大罗复原丹的神奇，但他明白现在不是询问此事的时候。尧帝守在一旁，还处于震撼中，菩提祖师和九幽冥龙的战斗刷新了他的认知，他毫不怀疑若是他参战会被秒杀。钟馗、阎罗王带着手下从远处飞来，昔日辉煌的黄泉宫已经剩下不到十万阴兵，可见偷月教的强大。而偷月教的教众被菩提祖师丢飞出去后都迅速逃离，没有再飞回来，他们可是看到偷月教尊被玩虐，自然不会傻乎乎的留下来送死。你们好好休息吧。秦军扫视他们一圈，沉声道，有菩提祖师出手，偷月教尊是跑不了的。与此同时，在数百万米外，九幽冥龙袍笑着翻身而起，猛然张开龙嘴，数不清的黑剑如同暴雨倾盆般冲出，这些黑剑个个长达十丈，无比骇人，撕裂空间，化成一条条黑色裂缝，即便在阴间昏暗的天地中也显得触目惊心。面对来势汹汹的黑色箭雨，菩提祖师依旧表情淡漠，他迅速挥动浮尘，而浮尘还束缚着偷月教尊，在偷月教尊惊恐的面容下，身体不受控制的撞向黑色箭雨，你不得好死。轰轰轰，偷月教尊撞散一根根黑箭，使得他也不禁吐血横洒虚空。九幽冥龙已经彻底陷入暴怒，根本不顾偷月教尊的死活，碾压着本就坑坑洼洼的大地撞来，五万丈长的身躯何其恐怖，一丈三米多，相当于十六万米，长得震撼人心，整个阴间没有任何东西能挡住他。孽畜，还敢放肆。菩提祖师似乎失去了耐心，怒喝一声，左手拍去，一只金色巨手凝聚而现，遮天蔽日，掌心宽达九千丈，一掌横拍而去，狂袭而来的九幽冥龙来不及停下来，就被一掌拍散龙头。在阴间，九幽冥龙是不死的，九幽之气随时从大地深处浮出，恢复他的形态。菩提祖师也看出了这点，右手一抖，被浮尘束缚着的偷月教尊便飞向他的左手。此刻的偷月教尊满脸鲜血，意识恍惚，奄奄一息，没有反应过来就被他用手锁住喉咙。随后菩提祖师挥动浮尘，浮尘的白毛迅速拉长，眨眼间变为数十万米长，仿佛一层白幕掩过天空，将庞大的九幽冥龙缠住。我们出去战。
菩提祖师轻喝一声，右手甩动拂尘，直接将九幽冥龙提起，轰的一声惊天巨响，只见九幽冥龙砸破天穹，显现出直径达到数万米的巨洞，滚滚云海钻入其中，风浪袭去，使得大地之上无数岩石扛不住恐怖风力飞起，好似末日乍现，方圆百里内来不及逃走的鬼魂也惨叫着被吸入其中。菩提祖师左手掐着偷月教尊的脖子，化为一道道残影飞入天穹巨洞中。阳间无尽之海上空，原本平静的蓝天忽然破开一个恐怖巨洞，九幽冥龙从中坠了下来，砸在海平面上，轰，震聋发聩的爆炸声响起，惊动整个无尽之海，就连周围的数十个域也能听到，吓得无数生灵浑身一抖，无尽之海更是被激起数万米高的惊世巨浪，周围海域的生灵不知被震死多少，广阔无边的海洋开始翻腾，无数庞大海兽被逼得从海中跃出，但一看到九幽冥龙那庞大的身躯，一个个吓得连忙钻回去，一场浩劫就此降临。菩提祖师提着偷月教尊缓缓从天穹巨洞中落下，此刻的他犹如神明，高高在上，数不清的金莲在他身后飞舞，现在倒要看看你还能不能恢复。菩提祖师俯视着在海洋中疯狂翻动的九幽冥龙，而他手中的偷月教尊已经彻底绝望，从阴间打到阳间，九幽冥龙完全不是菩提祖师的对手，失去九幽之气的补给，九幽冥龙很快就会完蛋。第973章众仙之伤。银九幽冥龙怒笑一声，龙吟声携带着滚滚阴浪向各个方向席卷去，震动整个无尽之海，声音向着周边各域传去，直至玄当大世界数百个域都能听到，霸道至极的龙吟声惊动全天下，闻者无不惊怖，头皮发麻，这是什么声音？难道有恶龙出世？这道龙吟声里的杀意好重，到底是什么东西？光是听笑声就让我胆寒啊，声音好像是从无尽之海传来的，难道又有隐世强者出现？天下大乱之际又出现一名神秘强者，当真是大争之势，数百个域的生灵都在惊异，九幽冥龙的笑声何其可怕，他乃九幽之气所化，本身就以煞气阴气杀气为主，若是离得近可以震死修为不高的生灵，各方大势力纷纷派出探子想要探查到底是何方神圣。与此同时，九幽冥龙在海中翻腾而起，扶摇而上，张口便向菩提祖师咬去，菩提祖师甩动浮尘，白毛化为一根根立鞭抽去，云层被搅散，九幽冥龙虽然忌惮，但他的反应速度可跟不上菩提祖师的攻击速度，轰，长达五万丈的龙躯直接被浮尘的白毛抽散，化为无数片，就连海浪也被切开，仿佛整个世界都被切出数不清的小块，画面无比震撼，偷月教尊目睹这一幕浑身颤抖不停，心中被恐惧漫上，太强了，甚至可能比苍华仙尊还强，一想到这儿，偷月教尊彻底绝望，他已经许久没有感觉到死亡的气息如此近，因为身处阳间，九幽冥龙无法再恢复，只能化为袅袅黑气消散，但此黑气乃九幽之气，在阳间窜行说不得会引发灾祸，菩提祖师没有想那么多，提着偷月教尊纵身跃入天穹巨洞中，没多久海极王带着一群手下飞来，当他看到那天穹巨洞时瞬间傻眼，他的手下们更是瑟瑟发抖，望着直径达到万丈的天穹巨洞，任何生灵都会心生畏惧，浮想联翩，到底是怎样的存在会把天捅出这么大一个洞，空中弥漫的九幽之气更是让他们背脊发寒，到底怎么回事？海极王满脸恐惧的喃喃道，在场中他修为最高，海面上中残存的气息让他灵魂都在颤抖，仿佛无尽的杀气向他的灵魂淹没而来，没多久该消息被生灵们传开，无尽之海的天空破开一个大洞，即便海极王想要镇压消息也不行，因为天穹巨洞太大，方圆万里内的生灵抬头就能看到，消息迅速向其他域传去，有的生灵说是龙神降临，也有的说是天外邪魔闯入玄当大世界，众说纷纭，使得本就动荡的天下更加热闹。阴间秦军正和阎罗王交谈，商议黄泉宫重建之事，今日一战击退偷月教，绝对能让黄泉宫确立霸主地位，日后阴间也不敢有势力与黄泉宫交战。菩提祖师提着偷月教尊从空中的巨洞中飞出，从下往上看去，滚滚阴气向着巨洞涌去，如同大瀑布一般壮观，狂风吸扯着地表上的碎石，想要将所有东西都卷入巨洞中。菩提祖师回来了，钟馗惊喜地说道，没想到菩提祖师这么快就回来，而且已经不见九幽冥龙的身影，说明九幽冥龙已经被灭。秦军回头看去，只见菩提祖师提着偷月教尊虚空漫步而来，脚底踩出一朵朵金莲，步步生莲，宛如神欧灵凡。很快菩提祖师就来到秦军身前，左手将偷月教尊高举，使其双脚悬空，无比难受，陛下杀不杀他？菩提祖师轻声问道，风轻云淡的姿态仿佛没有经历战斗，刚才毁天灭地的一切与他无关。秦军冷笑道，把他扔在地上，偷月教尊在13万年前参与过屠戮圣庭，绝对不能饶恕。扑通一声，偷月教尊被菩提祖师随意丢在地上，狼狈无比，他的圣骨全都被击碎，就连丹田和道果也破碎了，在短时间内
就如同废人。他咬牙艰难地抬头看去，当他看清秦军的面容时，眼中满是疑惑，但很快转变为惊悚。你是？偷月教尊惊叫道，声音歇斯底里。不可能，你已经死了13万年，怎么可能再出现？不可能，曾经的姬永生化身为极炎魔神，给古仙界带来了无法磨灭的恐怖，即便是他至今回想起来都感到不寒而栗。13万年前，秦军战了500年才陨落，这500年里自然不可能都处于玄当大世界，那时天还没封，圣庭几乎被屠尽，使得秦军陷入暴走状态，失去理智，一路杀向古仙界，越要毁掉古仙界，但还是被苍华仙尊等仙神逼回来，因为他要死，也要死在他曾守护的土地上。那段阴暗岁月是古仙界老一辈都不会轻易提及的过往。众仙之殇，朕还活着，玄虚12尊者已经死在朕手中，今日是你，明日就是整个古仙界。秦军俯视着偷月教尊轻声道，脸色冰冷，眼中的紫色瞳孔微微跳动，隐含杀意，让偷月教尊心惊肉跳。真的是这尊杀神？怎么可能？你不可能还活着。偷月教尊仿佛疯了一般喃喃道，尤其是听到玄虚12尊者已经陨落的消息，他近乎崩溃。玄虚12尊者联手，古仙界除了苍华仙尊谁能挡？噗刺噗刺，两道地炎龙气从秦军体内溢出，如同钢索般洞穿偷月教尊的双肩，鲜血飞溅。偷月教尊面部扭曲的惨叫起来，听得旁边的姚帝、钟馗等神魔都不忍去看。当年朕倒下时，你就是这般对朕的。秦军面无表情地说道，当初为防止他活过来，仙神们可是将他分尸，好在他提前将一根圣骨和一些精血在神不知鬼不觉中逼出体内遗留下来，但他最终还是死无全尸，也没有葬身之处。偷月教尊当时修为不高，但表现得无比狠辣，让秦军在临死前记住了他的脸。而偷月教尊也是因为那一战的表现被苍华仙尊看上，收为弟子，从此扶摇而上。第974章，欣赏他而已。嚯！秦军抬起右手，几道炎火顺着食指冒出，好似昙花绽放，在昏暗的环境中照亮秦军的脸，依旧那么的冷漠。杂碎，死之前你还想说什么吗？秦军俯视偷月教尊问道。被地炎龙气固定住身体的偷月教尊痛苦不已，地炎龙气拥有九幽之气的侵蚀力和太阳真火的霸道火力，即便是入圣境强者，在没有法力抵御的情况下也无比难受。菩提祖师熟视无睹，姚帝、钟馗、阎罗王等则浮想联翩，难道曾经偷月教尊也曾虐过秦军？听秦军所言，这段仇恨明显不简单。此刻的偷月教尊面对秦军的恐惧比面对菩提祖师时还要强烈，让人很疑惑，他们之间到底发生过什么？姬永生，你妄图与天争命，你注定万劫不复。偷月教尊明白自己活不了，他咬牙寒声诅咒道，面容狰狞如同邪魔。秦军不屑一笑，右手挥动，几道炎火落在偷月教尊身上，瞬间燎起，将其包裹，恐怖的高温灼烧偷月教尊的肉身和灵魂，使其发出惨绝人寰的叫声。啊，姬永生，你不得好死。秦军无动于衷，盯着偷月教尊，看他魂飞魄散。周围所有阴兵阴将都沉默着，望着这一幕，他们既有报仇的痛快，也有一丝难言的心悸。怪不得他能成为天下第一帝，心性果断，手段狠辣。定，完成支线任务，偷月教怒火，获得一次神魔召唤机会，一次神魔巅峰机会，一次技能传承机会。系统提示音在秦军脑海里响起。与此同时，偷月教尊也被稍微灰烬。偷月教尊一死，偷月教自然得退去，在未来很长的时间内不敢找秦军麻烦，甚至可能因此被古仙界其他势力吞并，接下来应该不会再有强敌了。秦军对地藏王和阎罗王说道。面对他的目光，阎罗王心中敬畏，连忙点头。偷月教的其他人都跑了。秦军向菩提祖师问道。菩提祖师略微错愕道，贫道去看看。说完，菩提祖师消失在原地。偷月教的仙神们即将被猎杀。轰隆隆，雷云聚集而来，发出摄人的轰鸣声，如同天在愤怒。远处的天穹巨洞也在缓缓收缩。秦军微微一笑，诛杀仙神怕是会得罪天道，日后渡劫估计更难，但他并不在意，他连命运都不怕，怎么可能畏惧天道？迟早有一天他会凌驾于天道。一转眼，距离偷月教来袭之战已经过去一个月，无尽之海上的天穹巨洞也愈合消失不见，让人感叹世界之力的可怕。而在这一个月里，大秦天庭属下的域已经达到130个，当之无愧的天下第一势力。抗秦联盟也被大秦天庭的猛将打得不断撤离，九幽阴帝陨落，建筑被俘，天命大帝闭关，妖皇不理世事，天下谁能挡得住秦天帝的强势？这一日，圣地峰天牢中，秦军坐在椅子上，望着牢门内身穿囚衣的建筑。此刻的建筑靠着墙壁，整个人颓废，毫无生气。怎么，你还没想明白吗？秦军轻声问道。身后站着白泽和姚帝，牢道两边的狱卒严肃而立，使得他的声音在牢道内回荡着。建筑没有抬头，如同木头一样。朕欣赏你，才不想杀你，难道你不想看看天外的3000世界吗？秦军自顾自地说道。他已经开始筹备破天之事，只待玄当大世界完全被他统一。你我之间可没有仇恨，成王败寇罢了，难道你要因为失败
而自暴自弃，违背你的剑心。相信朕，或许你在玄当大世界是第一剑修，但在天外你绝对是不入流。剑主缓缓抬头，略显脏乱的黑发下露出一双空洞的眼睛，看到他仍无动于衷，秦军不耐烦起来。他已经让人劝说剑主一个月，这厮愣是没有开口说一句话，这才逼得他亲自前来。哼，废物，你不配用剑。朕在15万年前曾见过当时第一剑修的风采，他没有百战百胜，甚至一直输，但他受人尊敬，你知道为什么？秦军双手环抱于胸前，哼道。剑主眼中闪烁着微亮，显然在疑惑。白泽和姚帝也不禁好奇，一直输还能成为天下第一剑修，因为他只挑战比自己强的人，从不对比自己弱的人出手。秦军若有深意的笑道，这个故事可不是他瞎编的，确有其事，因为那人也是白帝的徒弟，相当于他的师兄。剑主就是因为失败次数太少，才受不了打击。他除了经常输给天命大帝和帝女外，一直把自己摆到很高的位置。对于剑修来说，这种心态可以让他们一往无前，也会让他们万劫不复。言尽于此，你慢慢想吧。秦军轻声道，说完他便起身离去。大秦天庭事务繁忙，他可不会在剑主身上放太多时间。击退偷月教获得的任务奖励还留有神魔召唤机会和神魔巅峰机会。秦军想集齐五次神魔巅峰机会，再让太上老君恢复死中巅峰。至于神魔召唤机会，他打算留着。现在的大秦天庭可不需要强者，现在召唤只是锦上添花，日后遇险方能雪中送炭。陛下为何对他如此上心？白泽紧随秦军身后疑惑问道。他可是知道秦军手底下有多少大罗使仙，菩提祖师、南宫一峰乃入圣、太上老君、如来、燃灯、太乙真人、文殊广法天尊、地藏王、道行天尊、姚帝、穷奇以及他，加起来一共十位大罗使仙，两位入圣。秦军摇头笑道，只是欣赏他而已，没有特别的原因。曾经剑主为他解围，两人又没有深仇大恨，秦军自然不想杀他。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当然谁敢得罪他，他也会十倍还之。待他们离去后，剑主看向自己的双手，血汗之泥附着于掌心上，隐隐有些颤抖。何为剑道？何为剑心？剑主喃喃自语。秦军刚才的话给了他很大的震动，他虽然不想相信，但他心里确实还想去天外看看。第975章天命突破。群山之间忽然射出一道强光，山石飞动，地动山摇，无数鸟禽被惊得窜飞而出，一股浩瀚气势爆发，让蓝天风云变幻。帝女迅速出现在一座山巅之上，她满脸激动，喃喃道，大帝终于出关了。话音落下，一道红色身影从滚滚尘土中跃出，如同离弦之箭，竟然直接穿破蓝天，留下一个漆黑的空间裂缝。帝女连忙追去，她不由担心起来，难道大帝出了什么事？荒芜的绝天原上忽然飞出一道身影，停留在四万米高空上，红袍被风吹得猎猎作响，长发飘舞，正是天命大帝。此刻的天命大帝瞳孔猩红，散发着摄人凶光，脸上若隐若现出血管纹路，显得无比惊悚，配合着他一身红袍，仿佛整个人遇过血。天命大帝好似变了一个人，从以前的风度翩翩变为一尊杀气冲天的力魔，这股力量传说中的入圣吗？他望着自己的双手喃喃自语，眼中的凶光丝毫不减。轰隆隆，云海之上传来雷鸣声，突破入圣必遭天劫，而且还是毁天灭地的天劫。玄当大世界已经十万年没有生灵突破入圣，久违的圣劫终于到来。天命大帝不仅不慌乱，反而越发平静，超凡入圣凝圣骨，前所未有的强大。天命大帝满脸着迷之色，沉浸于突破带来的迷境之中。帝女凭空出现在他身旁，担忧地问道，大帝你没事吧？他能感觉到天命大帝的气息判若两人，与以往相比变得太过凶厉邪恶。天命大帝转头看向他，笑盈盈道，我能有什么事，只是刚突破而已，日后无需靠他人，破天也有望。此言一出，帝女惊喜不已，天命大帝一如既往的自信，语气也和原来一样，说明他并没有走火入魔，他自然为之高兴。你先退开，天劫来了。天命大帝抬头看向滚滚雷云说道。帝女点头不敢多待，因为那股天威让他这名大罗使仙都感到恐惧。入圣的天劫是玄当大世界的生灵无法想象的，滚滚天雷聚集而来，笼罩方圆百里的天空还在快速扩张。妖皇擎天帝，我会再次证明我才是天下第一。天命大帝抬头，凌乱的长发飘动间，眼眸充满了自信和狂傲。圣地峰之上，秦军正在祝延青的寝宫内陪伴着他，摸着他隆起的肚子，秦军能感觉到里面有东西在动弹，这种感觉很奇妙，让他一直笑容满面。这么爱动，肯定是一名刁蛮的小公主。秦军笑道。祝延青翻了翻白眼，没好气道，陛下怎么知道，难道就不能是儿子吗？在玄当大世界，男尊女卑的观念还是较为普遍，尤其是在权贵之家，虽然女修也不受歧视，但为人父母还是希望第一胎是儿子，甭管儿女都是朕的骨肉。秦军耸肩笑道，即便未降生，他已经感到那股强于普通人的气息，可见他的这名孩子天赋不简单，日后又是一名天骄，力如机甲。
即便极炎魔神血脉已经淡薄，但天才众多。就在这时，秦军眉头一皱，祝延青同样皱起秀眉，他们都感受到一股威压袭上心头，虽然不够强烈，但确实存在。朕出去看看，秦军轻声道，说完就起身走出宫殿。祝延青摸着肚子看着他走出去，脸上毫无担忧之色。时至今日，秦军已经成为他的天，有他在，再大的灾难他都不怕。走出宫殿后，秦军的脚步停在石阶前，顺着他的目光看去，天际泛着血光，明明还未到黄昏，却有黄昏时分的凄美。怎么回事？秦军皱眉喃喃道，满脸疑惑之色。白泽忽然出现在他身旁，轻声道，陛下不用担心，这股威压离我们很远很远。秦军挑眉，难道是大罗使仙在远处战斗？等等，秦军突然想到了什么，脸色一变。他曾经也突破过入圣境，知晓渡劫时气息会传遍整个天地，让天地万物宣告入圣的诞生。玄当大世界的本土强者中，有谁够资格突破入圣？天命大帝。秦军眼睛眯起来，嘴角微微上扬，轻声道，有趣，朕倒要看看你入圣之后能翻起什么风浪。菩提祖师不出手，靠偷月教的南宫一峰都能把天命大帝按在地上打，所以天命大帝即便突破入圣境，他也毫不担心。入圣，白泽动容，他不由好奇，谁会突破入圣境？于是他开始掐指推算，紧接着脸色微变。东皇大帝，重建的妖皇宫内。嚯，太阳真火照亮殿内，东皇太一盘坐着空中，睁开双目，饶有兴趣道，有人突破入圣，有意思。天命大帝的气息已经蜕变，让东皇太一暂时没有分辨出来，不过他拥有入圣境后期的修为，一名刚突破入圣境的强者可不会被他放在眼里，看来是时候离开玄当大世界了。东皇太一喃喃自语，他迫切的想要恢复前世的修为，但在玄当大世界内根本做不到，他需要前往天外寻找太阳，以太阳之火增强自己的修为，破天很难，但若想让自己出去，并不是登天难事。恢复前世记忆后，东皇太一也觉醒了不少神通，能助他前往天外，但想要破天的话，须得显圣境修为。与此同时，天下各域都在议论此事，好强大的威压，到底是谁？难道有强者袭来？不对，这股气息距离我们很遥远，就好像渡劫时的天威，自无尽之海的恐怖龙啸后，又出一名惊世强者。时也，乱也，我等该如何挺过这场大劫？无数生灵都在惶恐，伴随着大秦天庭的征战，不知有多少城池破败，有多少生灵家破人亡。现在每诞生一名绝世强者，对世人的危害就越大。顶尖强者若是怒战，服尸百万都不为夸张。天命大帝突破入圣境，势必为抗秦联盟大涨士气，真正的大战才刚要开始。第976章决战前夕，轰轰轰，一道道天雷携带着灭世之威轻摇而下，落在荒芜大地上，将山川峡谷全都轰塌，整个绝天园都处于天劫之下。绝天园何其大，入目全是接连落下的天雷，毁灭性的气息溢散在空中，没有生灵，没有花草，阴云遮蔽阳光，变得和阴间一般。天命大帝悬浮在数万米高空，红袍被鲜血染得颜色更深，但并没有破损，可见他的红袍品阶不低。此刻的他双目猩红，长发乱舞，脸上满是血纹，当真是力魔在世，任凭天雷落在身上，天命大帝都不皱眉。只见他露出袖中的双手闪烁着红光，周围的空间跟着扭动，他凝聚的圣骨正是手骨，而且一次性把双手都凝成圣骨，若是传到天外，绝对引起轩然大波。不愧是上古一位帝尊的圣骨，这种感觉太美妙了。天命大帝望着自己的双手喃喃道，他闭关融合的东西正是圣骨，与秦军一般，只不过秦军融合的是自己前世圣骨，而他的圣骨是数万年前偶然得到的。身为天地主角的他，气运之盛，举世第一，奇遇不断，曾闯入一处禁地，竟得到远古时期一名帝尊的圣骨。帝尊代表着什么，他暂时不知晓，但那位帝尊的来历比圣庭还悠久，天命大帝能有今天，那位帝尊的传承极为重要。吼，高空之中传来一道震慑灵魂的咆哮声，音浪向不同的方向席卷去，在很短的时间内就传遍整个玄当大世界。天命大帝猛地抬头，只见雷云排开，探出一颗巨大如山岳般的麒麟头颅，雷电凝聚形成，散发着强光，威势骇人。天雷麒麟，毁天灭世。天命大帝眉头一皱，还是第一次面对如此天劫。入圣就是与天斗，难遇天世界。秦军站在御花园的崖边，望着血色天际，出神不语。距离天命大帝入圣威压袭来已经过去一夜，但那股威压仍屈之不散。琵琶忽然闪身出现在他身后，半跪在地上拱手说道，禀报陛下，据可靠消息传，确实是天命大帝在渡劫。一夜过去，绝天园仍处于雷劫之中，就连周围各域也惨遭波及。大秦天庭能得到消息，天下势力也一样。天命大帝竟然在渡劫，说明什么？说明他变强了。天命大帝可是真正万古无双的天骄，每一次突破实力都会翻天覆地的变化。在抗秦联盟节节后退的情况下，天命大帝的突破给了其他雄主新的希望。哦，渡了一夜的劫，
秦军转身问道，距离百雄之会才过去多久，天命大帝竟然突破入圣境，此事绝对不简单。正常情况下，光是凝聚圣骨的过程至少需要数载光景，莫非天命大帝融合了大能的圣骨？秦军摸着下巴揣测起来，天命大帝乃天地主角，福源之大，常人难以想象，就如同前世看过的小说，主角每次经历失败后都会开挂。是的，天命大帝若是突破成功，对我们大秦天庭可能……琵琶点头道，然后谨慎地提醒秦军，若是趁此机会派菩提祖师前去诛杀天命大帝，大秦天庭将少一个大患。秦军摆手笑道，天命大帝就算突破成功，也绝非我们大秦天庭的对手。开玩笑，菩提祖师可是显圣境后期的存在，他就不信天命大帝能一夜之间从大罗史仙境圆满跨入显圣境后期，这不是扯淡吗？他要等着天命大帝携大势而来，然后当着全天下的面再次击败天命大帝，那时所谓的抗秦联盟将彻底瓦解，天下无人再敢与他争锋。琵琶虽然有些担忧，但看到秦军自信满满，也不敢再多说什么，迅速流逝，直至三日后，那股弥漫玄当大世界的威压才消散。这时生灵们都明白天命大帝的天劫已经过去。又过去两日，天命殿强势向大秦天庭宣战，引得天下轰动，大帝回归啊，曾经的天下第一人终于要复仇了。秦天帝终究只是昙花一现，我相信大帝才是真正的天下第一帝，天命大帝是找死啊，现在还敢挑衅秦天帝，秦天帝已经代表大势，很快就会统一玄当大世界的。十万年了，天帝该统一了，秦天帝那么霸道，让他统一天地，日后绝对是灾难。天下各域都在讨论秦军和天命大帝，大部分人都把希望压在天命大帝身上，毕竟天命大帝自他们出生起就是天下第一，秦军横空出世让生灵们下意识会抵触，更何况秦天帝行事霸道毫不讲理。消息传到大秦天庭的军政殿时，秦军大笑起来，让满朝文武面面相觑。白泽轻声道，天命大帝此举代表着抗秦联盟的殊死一搏，恭喜陛下即将统一天地。其余文官武将都愣住了，还能这么拍马屁？纳闷归纳闷，但他们还是跟着恭贺秦军。待大殿平静下来后，秦军方才笑道，天命大帝不足为惧，日后天下没有九帝，只有秦天帝。这番话说的文官武将们激动不已，现如今谁不为自己是大秦天庭的官将而自豪，多少人挤破头颅想要成为军政殿一员，在他们心里早就没有天下九帝，只有天帝陛下。继续招纳贤才，各域都得派人去坐镇，同时也要在新收的各域中征兵。秦军转移话题，继续吩咐道，随着大秦天庭的所属域越来越多，事务也变得繁忙起来，不仅要征战，还要迅速掌控各域的情况，使得文官们忙碌不已。就在大秦天庭部署时，天命大帝也召集数十位雄主，帝齐聚，丁武江、炎黄坐在下方，两人的脸色都不好看，天下九帝中就只有他们和天命大帝愿意对抗秦天帝，他们明白失败的代价是什么，但箭在弦上不得不发。燃灯，徐重生、妖皇都不参与，九幽阴帝陨落，建主被俘，天下九帝已经成为笑话，大秦天庭如日中天，我们不能与之正面交战，我会潜入南域天世界，扰乱大秦天庭的中心，诛杀秦天帝。天命大帝坐在首座上轻声道，他一如既往的淡漠，只是脸上的血纹让他看起来无比瘆人。第977章宇宙相遇，潜入南域天世界杀秦天帝。坐下诸路雄主面面相觑，这个风险极大，换作其他人敢都不敢想。炎黄眼神闪烁道，大帝你有把握对抗菩提？菩提祖师的强已经是公认的，唯有妖皇能与之抗衡，还有那神龙剑首不见尾的孔宣。天命大帝突破入圣境后实力飞跃，曾经的无敌自信再次回归，他轻笑道，若无把握怎敢前往龙潭虎穴，即便无法获胜，他也有把握全身而退，他已经看破一切，若是他都无法诛杀秦天帝，那这天下真的要落入秦天帝手中，若是败了他也不会气馁，而是前往天外寻求变强的契机。不同于东皇太一，他本身就崇尚个人实力，否则天命殿早就称霸天下，但他并没有这么做，不是他没有雄心，只是他的雄心不在争霸上，而在修行。得到天命大帝的回答，雄主们脸上都露出激动笑容，他们现在朝思暮想的事情就是覆灭大秦天庭，有天命大帝出手，他们仿佛已经看到胜利的曙光。太乙真人、道行天尊、行天、文殊广法天尊，这四人你们得暂避他们的锋芒，待我一一解决。天命大帝继续说道，他说的四人修为都在大罗史仙境中期以上，除了他即便是炎黄也无法战胜任何一位。闻言雄主们不仅没有感觉到轻视，反而轻松起来，他们也不想去挑战大秦天庭的四位盖世强者，谁去谁死。星河璀璨，唯美四化，一道五彩光束迅速掠过，拉近距离一看，赫然是孔宣。击败玄虚十二尊者后，他便带着李元霸远遁天外，时间已经过去数月，顺着他飞行的方向看去，只见星空深处是一片华丽亮光，隐约间可以看到大陆的轮廓，如同传说中的仙界，希望这东西能帮助元霸
增强他的血脉之力。孔宣望着前方想到，眼中满是慈爱之色。金翅大鹏鸟转世为李元霸，即便恢复轮回记忆，依旧以李元霸的性格为主，平时傻愣愣的，让孔宣总是担忧他会闯祸。就在这时，前方忽然奔来一辆龙车，如同马车一般，只不过不是马在拉车，而是龙。此车通体黝黑，方顶四角立着四个虎头，拉车的四条龙也披着黑色鳞片，铮亮刺眼，从星空深处的仙境飞来，如同鬼车。四龙狰狞扭动，光是龙目就有房屋大，骇人无比。孔宣皱眉，很快便与那鬼车擦肩而过。一息间，他顺着车窗瞥到车内坐着一名女子，戴着面纱，一身黑衣，微闭的双目睫毛很长，额头白皙，即便只露出半张脸，也容易让人怦然心动。入胜，孔宣瞬间看出他的修为，顿时没了兴趣，继续向远处的仙境飞去。龙车之中，黑衣女子缓缓睁开美目，眼眸明亮动人，瞳孔如同蓝宝石般，显露出一种奇异的魅惑感。刚才那人气息好强，到底是何方神圣？以前怎么没有见过？黑衣女子喃喃道。车中除了她以外，还趴着一头四尸四抱的猫妖，匍匐在地上熟睡着，尾巴燃着一团烈焰。神奇的是，并没有将龙车点燃。这个小插曲并没有引起黑衣女子太多的思考。宇宙星空，强者多如星辰，遇见一名陌生强者也很正常。龙车继续前行，向着星空的幽暗处快速飞去。圣地峰御花园内，轰！一股烈焰从石厅前冲天起，只见秦军赤着上身盘坐在炉顶之上，体表赤红，被滚滚极道炎火包裹，眉心间的紫色火焰在其中跳动，长发向着上方摇曳。此刻的他就如同火神在世。叮，恭喜宿主突破太乙金仙境七层。系统提示音在秦军脑海里响起，他睁开双眼，紫眸如地星，蕴含着莫大的皇威。如今的他修行速度绝世难找出第二人与之比较，即便极夜魔神每一层境界所需要的积累远超于其他生灵，他依旧势如破竹的突破。更何况他还有神话商城在，里面的各种天才地宝就是拿来给他开挂修炼的。突破到太乙金仙境七层，秦军距离太乙散仙又进一步，他的目标就是在前往古仙界前突破太乙散仙。随即他纵身跃起，落在炉顶前面，收回极道炎火，眉心间的紫焰也跟着消散，化为常态。他的身材虽然略显消瘦，但脱衣之后肌肉线条十分完美，充满了力量感，尤其是汗渍覆盖后犹如钢筋铁皮。今日到此为止。秦军扭了扭脖子，右手凭空拿出一件龙纹白衣披在身上。就在他整理衣带时，琵琶出现在他面前，躬声道：陛下，神殿使者前来拜访，说有事要求，是关于黑蝶仙子的事情。神殿已经名不副实，只有躯壳在，早已属于大秦天庭。黑蝶仙子，快带他进来。秦军皱眉道：黑蝶仙子莫非出了什么事情？很快，琵琶便带着神殿使者走进来。这是一名戴着面具的男子，他跪在秦军面前颤声道：求天地陛下救我们殿主一命。此言一出，秦军动容，琵琶也愣住了。他知道黑蝶仙子的本领，靠着神秘的空间神通，任何险境应该都难不倒他。到底怎么回事？秦军沉声问道，脑海里迅速闪过几个可能：一是黑蝶仙子遭遇敌袭，二是黑蝶仙子即将迎来大限，若无天道认可，任何生灵都有自己的寿终大限。大罗金仙境的黑蝶仙子能活13万年已经是奇迹，很难再有逆天至宝为其续命。柳若来之所以可以使用涅菩提，是因为他轮回转世过，寿命加在一起也不过万年光景，和黑蝶仙子相比还属于小孩子。古有嫦娥偷吃金丹成仙，但他是成仙得到天道认可，否则怎能在广寒宫内度过悠久岁月。殿主一夜白头，他说自己大限将至，想见陛下最后一面。神殿使者颤声道，他不敢想象若是黑蝶仙子寿终，他们神殿该怎么办。神殿能搭上大秦天庭这条船全靠黑蝶仙子，若无他，神殿势必被吞没。第978章天书成仙带路。秦军迅速下决定道，前世他是黑蝶仙子的师父，一手把他带大，今生黑蝶仙子又帮了他那么多，他自然不能袖手旁观。琵琶则不一样，他得为秦军着想，于是劝道，陛下不可如此快的下决定，要不找白泽大人商量一下，现在可是天下争霸时刻，多少势力盯着秦军，万一路上有埋伏该怎么办。没事，把姚叫上。秦军摇头道，姚帝拥有大罗史仙境后期的修为，陪同他自然不会有问题，除非东皇太一和天命大帝盯上他。琵琶只得作罢，他知道姚帝很强，心中的担忧跟着消退几分。神殿使者听到秦军如此干脆的就答应，顿时更加激动，暗道怪不得殿主为了秦天帝可以牺牲一切。关于秦军即将离开的消息并没有传开，待姚帝被传召来后，他们三人便神不知鬼不觉的悄然离开。姚帝好歹也是大罗史仙境后期，会一些空间法术并不稀奇，大概半日时间后，在姚帝的帮助下和神殿使者的带路，秦军很快来到神域之中，进入神殿城堡，一路畅通无阻。倒是那些神殿弟子都很兴奋，他就是秦天帝吗？当真是神行俊逸啊，他身后的那人也不简单，气息强得离谱啊。小声点，据说秦天帝是暴君，唉，当年一起参加观天大会，那时虽然秦天帝已经初显锋芒，但怎么也没有想到
他飞得这么快。如今他已经是天下第一帝，而我还是神殿的杂役。人和人真的是有差距的。有些人天生为帝。秦军将这些人的话都收入耳中，但他并不在意，心里想的都是如何为黑蝶仙子逆天改命。麻痹，朕要为两个女人改命。秦军心中烦躁，自从命运之眼带走柳若来后，他就对命子无比反感。他感觉老天在玩他，先是柳若来，再是黑蝶仙子。不过人生就是如此，总会有终点。身为帝皇，总有送走不少自己的女人，当然大部分帝皇不会在意。很快，在神殿使者的带领下，秦军来到一扇大门前，这里守着数十名神殿守卫。秦军对尧帝说道，你先在这里等着。说完他来到大门前，推门而入。门内的大殿昏暗，只有几盏油灯烛光摇曳。秦军快步走到最里面的偏房中，黑蝶仙子正躺在床榻上，一头白发顺着枕头散开，气息微弱。秦军一眼就注意到他干瘪的手，看得他心中绞痛。你来了，黑蝶仙子虚弱的声音传来。秦军想要走上前去，他忽然说道，不要过来，我不想你看到我现在的模样。无论是前世今生，秦军都未曾看过他衰老的模样，即便到寿终，他也不希望自己的形象在秦军的记忆中有所改变。秦军低着头直接来到床榻边坐下，黑蝶仙子吓得连忙用手捂脸，他的身体如同皮包骨一般，尤其是那双手，看得秦军无比心疼。有朕在，你怕什么？朕不会让你死，也会让你恢复青春。秦军抓住他的手沉声说道。黑蝶仙子不肯松手，身体颤抖着，声音哽咽道，但这一次真的到尽头了。他尝试过吃灵丹妙药，但效果早就微弱。大罗金仙境的他本该在数万前就寿终，因为大罗金仙最多活十万岁，对于凡人来说，十万岁跟长生没有区别，而他一直靠着天才地宝才多活了三四万年。好在他终于等到秦军，即便大限来临，他也不后悔，他完成了13万年前对师父的承诺。只是他心里情不自禁的难受，承诺还去，但对秦军产生的情谊却是更加浓烈。秦军脸色难看，以往的黑蝶仙子在他面前都是一副自信的娇媚模样，如今躺在床上显得那么的孤弱无助。今夕相比，惹人心怜。还有办法，那就是让你成仙。秦军让自己的声音尽可能的温柔，听得黑蝶仙子浑身一颤。成仙？黑蝶仙子心中苦涩，这比找到逆天改命的仙丹更难。古仙界有天书，只要用你的精血写你的名字，你就位列仙班。秦军轻声道，这件事可不是他谣传的。华夏神话里的封神榜相似于天书，与天道有直接联系，但也有不同之处。一旦成仙，若不遇强敌，命与天齐。黑蝶仙子听得心中升起希望，只是想要在天书上写名，何其难。曾经的秦军就倒在仙神面前，死无葬身之地，今生的秦军不过太乙金仙。黑蝶仙子等得起吗？定，触发支线任务，天书写黑蝶。任务详情，黑蝶仙子即将迎来寿命大限，宿主若是把他的名字写在天书上，将拯救他，并获得一次神魔召唤机会。一次听到机会，一次神魔巅峰机会。系统提示音忽然在秦军脑海里响起，第一次涉及到系统升级后的听到功能，但秦军没有在意，他现在必须得安抚黑蝶仙子。前世在惹怒仙神前，他也偶尔前往天外，对于古仙界有一定了解，知晓天书的存在。在天外，天书可是无数生灵垂涎之物，它代表成仙，代表长生不死。朕后面会征踏古仙界，你以为朕这13万年里都是在干什么？虽然朕现在修为不高，但布的局足以颠覆古仙界。秦军宽慰道，他不能说出系统的存在，正好以13万年的空缺来解释大秦天庭的存在。黑蝶仙子一听，指缝间的双眼迸发出亮光，那是名为希望的曙光，那天书乃是古仙界的命脉。秦军笑道，开始为黑蝶仙子讲述天书的来历，他说的越多就能让他越有希望。与此同时，遥远的南域天世界中，天命大帝却是撕裂空间壁障踏进来。真繁荣。天命大帝满脸冷漠的喃喃道，望着下方飞来飞去的身影，他的语气略带嘲讽，因为今日之后这片乐土将变为废墟。想罢，他拿出自己的血琴，左手托住，右手抚琴，伴随着琴音的响起，一道道血刃飞射而出。第979章神秘靠山。咻咻咻，数不清的血刃向四面八方的飞岛掠去，速度极快，让各岛内的生灵们来不及反应便已撞上。刹那间，爆炸声此起彼伏，只见一座座飞岛被轰碎，尖叫声四起，凡是被轰中的飞岛，岛中生灵无一幸免。天命大帝一出手，入圣境的气息就肆意在整个南域天世界中惊动所有生灵，数子而感。菩提祖师的怒喝声响起，在他坐镇的情况下，天命大帝还敢滥杀无辜，孰不可忍。话音落下，菩提祖师便从天际踩着金莲漫步而来，一步就是数万米，好快。天命大帝瞳孔一缩，心中战意昂然，不退反进。只见他收回血琴，双手变得通红，好似鬼手，圣骨显微，散发出夺目的血光。菩提，今日先击败你，后面我再找妖皇雪耻，我要让全天下知道我才是天命所归。天命大帝望着菩提祖师狞笑道，双目满是杀意，血色染红眼珠，森然摄人，
突破入圣境后，他的自信心又恢复，或许是因为帝尊圣骨的影响，他甚至变得有些膨胀。面对他的叫嚣，菩提祖师面无表情，拂尘直接向天命大帝抽来，空爆声不绝入耳，天命大帝瞳孔一缩，还未来得及反应，就被拂尘正面抽中，强大的力量将他撞飞出去，鲜血不受控制的从嘴中飞出，轰！天命大帝高速倒飞出去数万米，就撞破空间壁障，飞出南域天世界。菩提祖师动了真怒，身形一晃消失在原地。天命大帝身形如长虹，飞过高山峡谷，掠过草原大河，撞碎一座座山岳，从西域东侧飞入，没多久就飞出西域，一路势不可挡，让沿途不少生灵被劲风搅为碎肉，横洒长空。显圣境后期的力量何其大，换作寻常大罗境强者，甚至可能被直接打爆。入圣后的天命大帝仍被打得狼狈不已，砰的一声巨响，天命大帝砸入一座高达5000丈的巨山中，导致山体形成一条条裂缝，险些崩碎。他咬牙睁眼，映入眼帘的身影赫然是菩提祖师的身影，如同一座伟岸山峰挡住骄阳，俯视着天命大帝。菩提祖师面无表情，眼中的冰冷如同利剑刺痛天命大帝的双眼，让他不敢与之对视，不自量力。菩提祖师冷声哼道，听得天命大帝浑身颤抖，不可能，他怎么可能这么强？天命大帝眼中的血光近乎凝为实质，他的心态彻底崩了。原以为突破入圣后就能和菩提祖师抗衡，却没想到在菩提祖师面前依旧不堪一击，他的世界观都为之崩碎。他不明白曾经纵横天地无敌的他为何变得如此弱小，到底是什么改变了他，亦或者他的前半生就是一场骗局。殊不知菩提祖师也变强了，若是之前或许他还能抗衡，但现在的菩提祖师乃是显圣境后期的恐怖存在，圣人不出，没有人能要菩提祖师的命，本来不想杀你，没想到你竟然如此乱来。菩提祖师威严呵斥道，刚才天命大帝那一手不知葬送了多少大秦天庭子民的性命，若是秦军回来必定会怒，在他坐镇南域天世界的情况下还发生这种事，他无法容忍。天命大帝咬牙想要站起来，菩提祖师左手食指连点两下，两道金光洞穿天命大帝的双腿，鲜血溅在山壁上，疼得天命大帝眉头一皱，即便疼痛难忍，天命大帝仍努力站起来，即便骄傲被溅碎，但他仍要站，他乃天命大帝，天命所归，就算死也是站着死。没想到你这么强，是我失算了，天命大帝咬牙说道，鲜血顺着嘴角流出，即便受重伤他也没有求饶。菩提祖师眼神闪烁，缓缓举起右手的拂尘，准备了结天命大帝。就在这时，天命大帝的双手忽然迸发出刺眼红光，轰的一声，一股难以想象的力量扑面而来，直接将菩提祖师掀飞出去。哼，小家伙还敢自称天命，回来再练练吧。一道仿佛来自亘古洪荒的霸道声音从天命大帝体内传出，紧接着天命大帝身后的巨山崩碎，化为一颗颗石子飞向四面八方，画面极为壮观，5000丈高山眨眼间就崩碎的消失不见，仿佛时间加快一样。天命大帝瞪大眼睛，明显始料不及，搞不清楚状况，下一秒天命大帝背后出现一条空间裂缝，一股强大的吸力直接把它扯入其中，旋即空间裂缝迅速收缩，菩提祖师稳住身影后，天命大帝的气息已经不在。怎么可能，刚才那股力量，菩提祖师脸色巨变，额头上溢出冷汗，能将他震飞的存在至少是显圣境圆满，甚至可能是圣人，天命大帝背后站着这样一尊超级强者。菩提祖师越想越心惊，冷汗如豆大，神域神殿城堡之中，秦军将手中的白玉小瓶收入神话空间中，这只白玉小瓶中装着黑蝶仙子的精血，他如今的状态根本不适合前往古仙界，稍一不慎就容易身死道消，秦军要拿着他的精血为他博得成仙资格，要不还是算了吧，太危险了。黑蝶仙子依旧双手遮着脸，他显得很犹豫，前往古仙界危险重重，他实在是不放心，他可不想秦军因为自己而身陷危难中。没事，朕正好要前往古仙界，这段时间你到朕的圣地峰上住吧。秦军摇头笑道，如今的玄当大世界根本没有人能抵抗大秦天庭，他可以放心前往古仙界，至于神魔们会不会背叛他，他可以看属性列表的忠诚度，只有再等等，再筹集一次死忠巅峰，太上老君和菩提祖师中任意一位坐镇玄当大世界，另一位陪他征战古仙界。黑蝶仙子想了想，还是点头同意，待在这里确实危险，他修为散去，手底下难免有人会蠢蠢欲动，秦军将他从床榻上抱起，然后离开这处宫殿，走出大门，守卫们看到秦军竟然将黑蝶仙子抱出来，连忙围住他，你想干干什么，一名守卫结巴质问道，双腿都在发抖，明显害怕极了。第980章万古一帝。秦军表情冷淡，一声冷哼吓得众多守卫浑身哆嗦，脚步下意识后退，黑蝶仙子将脸靠在秦军的怀中，他轻声道，我要去大秦天庭，你们都回来。此言一出，守卫们脸色阴晴变幻，不知是否该听话，姚帝忽然一跺脚，
整个神殿城堡都为之颤动，直接将周围的守卫震倒在地。秦军微微一笑，抱着黑蝶仙子迈步走起，姚帝紧随其后。先前带路的神殿使者即便戴着面具，露出的双眼之中写满了崇拜。不愧是秦天帝，太霸道了，直接抱走他们的殿主。就这样，秦军带着黑蝶仙子和姚帝离去，使得神殿之中关于秦军和黑蝶仙子的流言越传越离谱。临近黄昏时，他们才回到南域天世界。刚回来，秦军就听闻天命大帝来袭的事情，他连忙为黑蝶仙子安排好寝宫，然后将菩提祖师和白泽召到御书房。天命大帝呢？秦军敲着桌面问道。他已经知道死伤情况，所以语气有些冷。菩提祖师回答道，被一名神秘强者救走，连臣都追不上，连他都追不上，更别说其他人。神秘强者？秦军剑眉紧锁，能从菩提祖师手中救走天命大帝，对方实力肯定极强，至少也是显圣境后期，这就是天地主角吗？难不成有老爷爷庇护？秦军无奈想到。他继续问道，对方长什么模样？不清楚，他没有出现。菩提祖师略显尴尬道，对方连人都没有出现就把天命大帝救走，岂不是说对方比他强？秦军一听，瞳孔紧缩，难不成有超越菩提祖师的超级强者出现？一想到这儿，他的心情沉重起来。陛下不用太过担心，对方没有直接现身，就说明来不了。况且，他若和天命大帝真有密切关系，早就被天命大帝请动出手。白泽宽慰道，让秦军和菩提祖师点头，那名神秘强者只是救走天命大帝，并不能说明太多，以后多加提防吧。秦军摆手道，救走天命大帝的那名神秘强者就如同一把利剑悬在大秦天庭的头上，使得秦军犹豫起来。他担心自己前往古仙界时，大秦天庭遭遇该神秘强者的袭击。接下来的一段时间，秦军开始想办法为黑蝶仙子收集天才地宝和丹药。先是如来的涅菩提，可惜他已经活了13万载，涅菩提也改变不了什么。随后他又找太上老君炼制丹药，再从神话商城里面购买一些能逆天续命的药，终于使得黑蝶仙子气血恢复一些，从苍老状态变为中年模样，整天戴着面纱，很少走出寝宫。与此同时，前线捷报连连，大秦天庭属下的御数突破190，抗秦联盟接连战败，使得越来越多的御不战而降。关于天命大帝被菩提祖师击败的消息也不胫而走。一开始雄主们不敢相信，刚突破的天命大帝怎么可能败得那么快？但后面一段时间，天命大帝仿佛人间蒸发一般，使得雄主们坐不住。难道天命大帝真的败了？那些还未降服的御也无比恐慌，生灵们都在惊恐，甚至逼迫自己的御投降于大秦天庭。大势已去，没有谁能挡住秦天帝了。天命大帝难道已经死了？唉，没想到笑到最后的真是秦天帝，无敌数万载的天骄就这么死了。日后天下真的以秦天帝为尊了。相反于这些御，大秦天庭旗下的近200个御则狂欢无比。融入大秦天庭后，虽然有不少生灵心怀仇恨，但随着大秦天庭的政策接连颁布，使得越来越多的生灵归心。秦天帝虽然霸道，对内确实是体恤民心，贤明施政。又过去5日，抗秦联盟宣布瓦解，有的雄主向大秦天庭投降，也有的雄主明白投降无用，选择退隐。消息一经传出，引得天下震动。这场划时代的动乱结束的比天下人想象中还要快。东皇大帝妖皇宫的大门缓缓打开，无数妖王妖兽匍匐在宫殿周围，望着东皇太一的身影，他们表情都无比狂热。现如今天下只能靠他们的妖皇陛下去和秦天帝争，身为妖族，他们都认为这是妖族重掌天下的契机。望着云云妖兽，东皇太一面无表情，扫视一圈道，本皇欲去天外，尔等先行遣散，待日后本皇君临天下，尔等再出世。此言一出，所有妖王妖兽都瞪大眼睛。遣散妖皇陛下？不可呀。妖皇陛下，您是要抛弃我们吗？现在不打压秦天帝，日后就更没希望了。天外？为何要去天外？妖王们激动地劝道，若是东皇太一离去，他们还能靠谁？兽朝中的牛魔王眼神闪烁，这段时间里他发现东皇太一仿佛变了一个人。现在要去天外，莫非东皇太一有什么阴谋？不可，我意已决，当皓日降临时就是本皇归来之时。东皇太一说完纵身一跃，脚下的石阶崩碎，他身形如箭直冲云霄，消失在所有妖兽的眼中。妖皇宫周围顿时炸锅，无数妖兽哀嚎，东皇太一就是他们的信仰。现在东皇太一离去，他们该何去何从？前往天外，牛魔王喃喃自语，他眼底满是惊喜之色。东皇太一离去意味着他不用再当眼线，他可以回大秦天庭陪妻儿。消息迅速传开，使得八方震动，天命大帝生死未卜，唯一能和秦天帝抗衡的东皇太一竟然远遁天外。如今谁还能阻挡秦天帝？九幽阴帝陨落，建主被俘，天命大帝生死未卜，妖皇远遁天外。我的天，秦天帝崛起的路上到底踩了多少曾经的霸主？日后没有天下九帝，只有秦天帝，还有燃灯、徐重生、炎黄、丁武将啊，你傻吗？燃灯和徐重生明显和秦天帝是一头的，至于炎黄和丁武将根本无力抵挡。没想到我能在有生之年看到时代交替，天下生灵
都沸腾起来。伴随着妖皇离开玄当大世界，玄当大世界的战乱也即将迎来落幕，万古一帝，擎天地。